工人一定要做副业，因为它能助你突破资本阶层。第一个是绘挖 AI 视频，它能让模特图片变成动态视频，你只需要上传一张模特图片，再选择你想要的动作视频模板，就可以一键帮你生成模特的动态视频。甚至只需要上传一张衣服的平铺图片，再选择喜欢的模特参考图，就能一键帮你生成完整的商拍图，你就可以用它做 AI 模特的副业。第二个是 Design Tools AI， 它集合市面上所有的图像编辑工具，它可以快速帮你识别并清除图片中多余的内容，还能让模糊且失焦的图像快速的清晰对焦，甚至还可以一键帮你将模糊的视频变高清。这个工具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快去试试吧。